虫唱着，夜鸟拍打着翅膀，我呀鱼儿跃出水面。双虎只有2季，是什么季？一个是冬季，一个是大约在冬季。双虎根本没有夏季。以前双虎海拔高，条件差，识字率在薄弱，然后学生的入学率，以前双虎学生到了冬天会穿帐篷，教室里面加炉子，宿舍里面加炉子。个人觉得这个搬迁以后这个变化是特别大的。到了这个地方以后，第一个是自身好多毛病都没有了，因为环境也有，感到身体特别的适合。这个环境又能造福老师，又能造福学生。